Yeah.一二三四五，就是五上下不同的姿态，一笔，两笔，这个给稍有点变化。没看清，我再画一下啊。 第二笔，破笔，破笔完了以后，这个是上笔的，然后再画尾巴。那都这样画了以后，要使另外一支笔。 另外一支笔，用朱砂红的，在下边搓一下，就在它这个，你念着它，它这个就一笔就可以了，搓一下。没看清我再画一下啊，用的朱砂，朱砂，哎，朱砂。 红的拖一下，这个那如果用别的红也可以，用别的红也可以啊，其他红也可以，就拖一下就可以了。这是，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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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这个完了以后，你要你那个。 用那个小笔，我买了好几种笔，一种小笔把嘴要点上去，你没有嘴也不行，嘴点一下啊，嗯，嘴点一下，就是按照姿势画一下就行了啊，也可以点眼睛，向下的那就向下。 上上的就上上的，这个就是，还有一个花它的那个神思，不求形式，就求神思，神态像就可以了。如果还要有同学还要再认真一下，还可以用灰颜色，用灰的。 或者用黄的都可以啊，肚子拿一下也可以。有的可以嘴上用黄的也可以。那现在就求他这个神态像就可以了。现在我重画，我画一笔，你们跟一笔，就是印的这个稿子，印的稿子。 画就行了，这个画成很快的，因为写意画，就是画成形态就可以了。好，画大一点点，这个嘴那个啊，画大一点，在这里画个大点。这边那个嘴巴看不到。看到啊，我画大一点。先毛笔放在水里蘸一下，蘸一下水太多了，刮一下。 去掉一部分，然后蘸着灰颜色的。进来看嘛，没关系。嗯。来嘛，来，看你们，欢迎看嘛，好玩嘛。哈哈哈哈哈！欢迎进来就行，有凳子嘛。拿个凳子在这嘛。不用，我就在这里站。老师教的很棒啊。比比教。不是，比比教。要看节目什么的。要看节目啊。啊。啊，你站着看吧。 然后笔尖蘸着浓墨，蘸浓墨以后，照着我法子稿子，照这个法子稿子，这几个都练一下，啊，这个照着稿子法子。
先一笔是中锋用笔，大一点啊，看后边真的看不见。中锋用笔，点一下。朱砂。好。点一下以后，第二笔呢？托笔。哦，第二笔托笔。第二笔托笔，第三笔花钱这个翅膀用力，力度要有劲儿，拿下来。Stop here. Yeah. Yeah.